大家好，房产投资在澳大利亚来说，确实是一个最好的积累财富的方式之一。房产投资者最津津乐道的，也是如何在正确的时间、在正确的地点买到好的房子，然后几乎不用做什么努力，房子就自然升值了。但是在现实当中，并不是所有的投资都会这么简单。我们今天这期节目呢，就来说说在买房过程当中可能会遇到的风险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。欢迎来到澳洲 House Club 频道。我们这个频道呢，主要是以数据分析的形式，和大家一起客观理性的认识澳洲房地产市场，从而能够做到理性投资、精准投资。如果你想了解我们的房地产投资课程，视频下方有免费讲座链接。如果你正在计划买房或者已经准备好了，视频下方呢有澳洲购房手册供你免费下载。澳大利亚的房地产市场的长期趋势是稳定向上的。我说的稳定向上指的是房价的长期趋势，而不是代表房价沿着一条斜线始终向上。房价总是涨涨跌跌，有的时候呢涨的时间比较长，有的时候呢跌的时间比较长，有的时候涨得很快，有的时候呢跌得也很快，还有一些时候呢长期不涨不跌。而且呢，澳洲各个地方的房价周期呢都是不一样的，各地的波动规律也是不一样的。如果你刚好在正确的时间、正确的地点买到一个很好的房子，即使这个房价只是按照平均的增长率增长的话，那么你不用多，你再重复买上5、6套，过个10来年，那么你就可以实现财富自由了。但是很不幸的是，在现实当中却没有那么简单。我就听说过很多客户的案例，买的房子10年都不涨，甚至有的还在下跌。有的虽然上涨了，但是计算一下这些年付出的利息和维护费用等等，其实还是没有赚到钱。这种情况在悉尼、墨尔本、布里斯班都是普遍存在的。大家在买房的时候都是满怀着希望，满怀着期待，不光自己不会怀疑，而且你根本就听不到怀疑的声音，你根本就想不到你买的房价会不涨，甚至下跌。比如在2016年、2017年那个时候，房价确实是在上涨。而且没有人会想到房价会下跌，几乎所有人都认为房价会一直涨下去，早一天买就早一天赚钱。其结果就是很多朋友那个时候买的房子到现在都没有赚到钱。更近的例子是2021年底到2022年初这段时间，特别是悉尼、墨尔本的朋友，投资的热情依然非常高涨。当时我就做了一个视频，叫做澳洲房价降温了，悉尼、墨尔本降幅明显。还有的朋友呢，在视频下方留言说，所有的人都说上涨，就你一个人说下跌。其实当时的房价呢是仍然在上涨的，我只是说房价到达了一个高点，即将下跌。我也不是有多高明，我也不会预测，我只是通过数据分析，在数据的背后看到了这样一个趋势而已。还有一些首次置业者呢，用5%的定金买到了房子。如果是按照近1年来平均跌幅8%来计算的话，那么这个房子就已经是负资产了。如果你把房子卖掉的话，你仍然欠银行的钱，所以呢，这是一个非常被动的局面。所以我们大家在投资房产的时候呢，要对市场保持敬畏之心，任何时候都不要认为市场的走向只有一种可能性。来到了2023年，今年的市场和去年又有很大的不同。那么今年买房的话，会遇到哪些风险呢？下面我们就来具体分析一下。第一就是判断失误的风险。目前我们看到的形势是央行加息已经接近尾声，通货膨胀得到了有效的控制，悉尼、墨尔本的房价也已经由下跌转为了上涨。那么是不是说明房价会从此转为上涨呢？如果你得出这样的结论的话，那你可能就要小心了，因为在当今仍然有诸多不确定因素的情况下，很难得出确定的答案。当然，市场在任何时候呢，都是有的地方涨，有的地方跌，有的地方呢保持平稳。越是当你认为一定会上涨，只有一种向上的可能性的时候，判断失误的风险就越大。第二个风险是从今年开始可能会有更多的政策性风险，比如说昆州去年提出来增加土地税的政策，虽然被否决了，但是今年呢又在考虑冻结租金的问题。如果新的政策被通过的话，对我们投资者来说，无疑会产生非常大的影响。今年我们遇到的新的情况，一边是物价的快速上涨，一边是房租的快速上涨，已经产生了很严重的民生问题。
在这种情况下，不光是昆州，其他的州也有可能会出台一些对房产投资者不利的政策，比如要增加税收、限制租金，或者甚至是限制购买等等政策。尽量减少这个风险的方法就是分散你的投资，尽量把你的投资房分散在不同的州，以减少政策性风险对你的影响。第7是不要低估了高利率的风险。虽然升息已经接近了尾声，各方面都在预期明年会降息，但是预测归预测，并不一定会发生。银行利息维持在高位的可能性仍然是存在的。如果按照目前6%左右的贷款利息来算的话，100万的贷款一年的利息就是6万，200万的贷款一年的利息就是12万。大家在关注某个区域房价的时候，你需要评估一下，在这个区域房贷的还款额占家庭收入的比例是多少。大家最近看到的房价较高的悉尼、墨尔本、布里斯班房价的向上反弹，可以用这个方法来评估一下这个反弹在什么情况下才会有持续性，这是目前非常值得慎重考虑的问题。第4是贷款额度的影响。由于银行利息的快速升高，打个比方，原本可以贷到100万的家庭，升息以后贷款额度可能降到了80万。原本可以买到120万的房子，现在只能买到100万的房子，这就造成了市场的需求向低价市场的转移。所以在分析特定市场的时候，需要考虑这个因素会不会打破当地的供需平衡。如果有可能的话，那就意味着投资的风险。第5是房贷的可负担性的影响。通胀和升息的影响并不光是增加了家庭房产的还款额，家庭在其他方面的开支也大幅上升了。随着时间的持续，会不会有一些家庭不得不被迫出售房产呢？尤其是今年还会有前期的超低的固定利息，会一下子变成6%左右浮动利息，可能会造成一部分家庭的入不敷出。如果这部分家庭由于房贷压力过大，不得不被迫卖出房产的话，那将会对房地产市场形成非常大的冲击。这也是今年房地产市场最大的不确定性之一。第6就是捡漏的风险。随着这一波房价的快速下跌，很多朋友又打起了捡漏的主意。我们之前也聊过捡漏的问题，捡漏实际上是不具备可操作性的，除非你有特殊的渠道，否则在公开的市场上捡到漏的可能性是非常小的。更多的情况呢，是你认为你捡到了漏，其实呢是你对市场的了解不够全面，或者你并没有对你买的房子进行准确的价格估值。第7是家庭财务风险。尤其是在今年利息高涨的情况下，如果你计划买房的话，一定要算清楚你的还款额和你的家庭开支，然后需要打出一定的富余量，以应付一些意外的开支。不要把家庭预算做得太紧，高利率长期化的可能性仍然是存在的，所以在这方面不要期待的过于乐观。第7是管理你的投资房的风险。有的朋友喜欢自己管理投资房，自己管理投资房有很多的弊病。首先，你不是专业的，你自己管理投资房会比专业的人员管理花更多的时间，很多的维修费用你不一定能省得下，对市场的租金行情你也不一定很了解，因此呢，你更不容易涨租金。如果你还有其他工作要做的话，那么你管理2个投资房可能就是你的极限了。但是如果你一年花1500到2000块左右的管理费的话，你就可以拥有10个、20个甚至更多的投资房都没有问题。选择一个好的物业管理公司是非常重要的，他们会比你自己管理的更好，更能留住好的租客，也能随着市场行情帮你上调租金。当然，如果是不负责任的物业管理公司的话，也会给你带来很多的麻烦。因此呢，房产投资从选择房产到选择物业管理公司到选择租客，都是选择决定结果。选择正确，一切都会轻松自如；选择错误，在之后付出再多的努力也是起不到什么作用的。以上就是我和大家分享的内容。如果你觉得对你有所帮助，请你点赞订阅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